去啊，去可能是五月六月上。大家好，今天我们又要吃肉了，准备来一个小鸡炖蘑菇。这个是香菇，给它先泡一下水。这个温水先泡一下。这一只是小木鸡，这个鸡很不错，它那个油很少，然后肉很那个很结实，养了挺久了。它里面那个蛋啊，挺大粒的，过一段时间应该会生了。它会生蛋吗？会生蛋，这是小母鸡，你看那个蛋有点多。我们这边吃鸡肉喜欢吃这种切大大块的，这个香菇去洗一下。这个香菇我今天刚买的，它这种一斤40块。闻起来挺香的。这个鸡肉再清洗一遍，把血沫给它洗掉。这鸡肉给它放在这里面，放点生姜片，还有这个香菇在一起，加入水。等它出锅的时候再放点盐，然后那个枸杞也放一点，现在拿过去煮吧。这个水我就加到煮饭最高的那个香，我是按那个煲汤，这个写了大概是2个小时。这个鸡肉已经跳到保温了，现在盐跟枸杞加一点点，慢慢开呀，趁大不注意给它开掉，好香啊！枸杞加进去，加点盐，盖住。先吃鸡肉咯。别站着的，咬一点。这一杯肉哈，少一点，少一点。不是，是少一点的，这个没肉，你都怎么弄？